各位朋友大家好，团亮的清晨起哦，今日安布呢，阮个我来同大家朗读22个呢，陪大家来上一下的。个两个吼，团亮杂通物，伊12个都互我团亮杂通物。来，人人讲爱两公婆，人人讲爱两公婆，此穷毋识乡下愁。此穷毋识乡下愁，吉祥爱家平安州，吉祥爱家平安州，爱乡其家喜安度，爱乡其家喜安度哦。过来较顺调的朗读解读，人人讲爱两公婆，此穷毋识乡下愁，吉祥爱家平安州。爱乡其家喜安度，团两集通物啊！乜嘅同时咧，来看一下答案哦。等等，我来哦，下公老下马，哦，做乜嘅啦？人家讲嘅两公婆嘛，有下公又有下马，公嘅又有马嘅咩？其实这个是因为字的谐音，看字的话，读音的时候会下公下马。公又下嘛，可是看到字你就知道哦，这不一样，这是虾公，这是个蛤蟆哦，就不一样。可是拄好按客家话嘅发音会同样，下公，你看看下片就底下有没有？下公蛤蟆，所以这个是虾子跟蛤蟆哦，就是所谓的蟾蜍啦。好，你有讲呢，来看一下，你看哦，雌雄不是 Q 哈丑，他们两公婆没有坐在一起的，就不同的动物嘛。吉祥爱嘅皮安州，万人的皮安州，蛤蟆嘅皮啾啾。哦，爱乡其家喜安度，万人的喜安度，下讲嘅有安度喜呀，吼，古时候也做下讲老蛤蟆哦，大家有想出来哈。